外部干涉势力正在对台湾腾笼换鸟，在民进党当局的配合下，试图将台湾变成太平洋上的军火库与恶华的堡垒，同时呢，掏空台湾的资金以及芯片产业和人才，让台湾彻底丧失安全选项。看台湾聊台海，大家好，我是云鹏。今天继续跟大家聊一下台海和平这个话题啊。咱们先来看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接连2天回应马斯克有关台海的言论。第二次呢，比上一次说得更进一步，明确指出引发台海局势紧张动荡的根源是民进党当局勾连外部势力谋独挑衅。只有坚决遏制台独分裂，反对外部势力干涉，才能维护台海和平稳定。在这之前呢，中国驻美大使秦刚还感谢马斯克对台海和平的呼吁。这就是我昨天跟大家分享的。虽然马斯克为台海和平支招，但是他却没说到点上。因为设立台湾特别行政区，在台湾实行一国两制，为的是两岸和平统一之后，能够使台湾地区长治久安。而其根本前提与核心要义是国家的和平统一。而实现两岸和平统一的前提，就是要消除台独分裂与外部干涉对国家发展的威胁，为两岸的和平统一创造稳定的台海环境。这其实是一环扣一环的。其实无论是马斯克的建议，还有咱们驻美大使和外交部发言人的回应，都为咱们面向国际宣传和强调我们和平统一一国两制的大政方针提供了比较好的机会。毕竟马斯克以全球首富的身份谈论台海问题，自然形成一个吸引大家关注的热点。而马斯克的建议呢，在岛内引发很大的反弹，岛内很多政客都把注意力放在了特别行政区上，拿出抗中保台那个劲儿对马斯克口诛笔伐，甚至还有人说要抵制马斯克的电动车。其实这里面的关键在于台海和平对台湾才更加可贵，他们是忽略了的。现在在岛内因为民进党当局带风向与烘托气氛，不少人一说到台海和平，就会想到大陆不要打台湾，这就是台海和平。其实不然，毕竟大陆已经反复强调，并且今后还会不断重申，和平统一、一国两制是解决台湾问题的基本方针，也是实现国家统一的最佳方式。而从民进党当局以及外部反华势力的种种表现来看，反倒是他们更期待台海起冲突，这样才能好趁乱达到他们的险恶的目的。因此我们说台海局势紧张动荡的根源是民进党当局勾连外部势力谋独挑衅，真正的含义就在于此。台海和平并非他们的目的，而是外部势力以台制华的幌子，是台独分子分裂国家的掩护。在这样的幌子与掩护之下，外部势力正在试图将台湾变成对抗中国大陆的军火库，同时呢，也在掏空台湾人民的血汗钱。现在又把歪脑筋从芯片工厂动到了芯片人才身上。他们不但试图将台湾领先世界的芯片产业外迁，而且还想要在关键时刻首先撤离台湾的顶尖的芯片工程师。这就形同于无论是金钱、产业还是人才，外部势力都在试图掏空台湾，而把台湾打造成军火库。这也是在掏空台湾可以依赖的安全选项。没有了产业，没有了美元，没有了人才的台湾，对于外部势力来说一文不值，台湾人民将被一路推到战争的边缘。而要达到这样一个目的，没有民进党当局的高度配合，外部势力是无法做到的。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说这帮人才是台海局势紧张的根源，这也是为什么我们总说台海和平对于台湾同胞更加重要的原因。外部干涉势力对台湾腾笼换鸟，而民进党当局呢，就正在给他们打下手。咱们再换个角度来说，无论是大陆还是台湾，哪有人愿意在家门口甚至家里拿刀动枪的呢？破坏两岸中国人宝贵的和平环境，只有外部敌对势力以及自外于中华民族的台独分子才会毫无顾忌。今天就跟您聊这么多，欢迎您在下方留言分享您的看法，感谢您的关注与支持，我是云鹏，咱们回见。